今日后半天有冷空气入南，和北部和东部地区气温会下降落雨。气象局表示讲，这温度会落到13度。另外，东北季风嘛，甲境外这污染物带过来台湾，影响西半部的空气品质。环保局是这预估讲，可能到明仔空品再改善。台北市区出日头，但远远看去是一片瀑布，其实这是雾。西北部地区受到大雾个水平扩散条件不好影响，而且嘉义市的空品测站来到红色警示，四悬浮微粒 PM 2.5浓度一度呛到达立方公尺97微克。下半天开始冷空气南下，会带来境外雾量。依照目前上游浓度来看，这一波是比较明显显著的，就是稍微就是浓度会比较高一点的。那个境外污染物的那个影响，整个西半部，我想都会是至少是橘色提醒。环保署表示，礼拜一水平扩散条件变好，空品会慢慢改善。不过北部甲东部民众要特别注意，下昼冷空气会带来降雨，温度会明显转凉，中南部日夜温差也扩大。气象局指出，这波冷空气的强度是伫东北季风佮大陆冷气团之间，北部气温会降到剩13度。这一波冷空气最强的时间点会是落在21号的晚上到22号清晨，预估在台南以北、宜兰的低温大约是13到15度，其他地方大概是15到17度之间。提醒北部、东部民众，礼拜日温度会愈晚愈寒，这波冷空气估计是22号礼拜三减弱，不过到24号礼拜五又阁会受到另外一波冷空气影响。气象局表示，北台湾的明显感觉变凉。对中南部影响相对较小。记者林桂俊林台北报道。